不用不用不用，弄吧。我有一个适当的，他说他往那边了，我感觉他在2楼。你先接电话去。咱这出摊售后东西，对，到这个到这弄了点，你知道吗？弄点不进。干嘛干嘛？你不用扶了，你不用扶了。上吧没事儿，不少。你也上，你带上。要不真用不上，有的说不对劲儿。眼睛不是得了吗？是吗？上劲儿就完事儿了。现在都可以暂停了吧？你用劲儿不都完事儿了吗？都下课吧，整的。这个视频长点，4分钟的。这个螺丝炒是完事儿回来，这个好传哈。
一样，跟手摇是一样。啊，我都说这个活儿不难传哈。不难传。螺丝听明白的，一看能看得懂。不加折叠盒还好传呢。加折叠盒都是多俩4根螺丝。行了吧？对，这就开始录了。